今天让老公快乐一下。媳妇儿，你选一个吧。选一个呀，天天选，又上不啥的，什么都呀，生蚝。媳妇儿，这个不适合你，这个适合我。你吃这个。我明白。媳妇儿，老公，真是个惊喜啊！媳妇儿，咱有好东西不都得给你吃吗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招老头酒话真好。这个我看看。他这小子。烧鸡蘸辣酱也太……他这小子。这个辣酱也太下饭了吧！媳妇儿，你吃饱了吗？那我开始吃了啊！拿你的快乐填肚子了吗？这咋都是壳呢？对呀，本来就是壳呀。你在给我可不是不是？